玫瑰要含苞待放，梦中的人在身旁，我情愿飞越突破，快让爱更猛烈。求星星和听见我现在眼中的爱人，冥冥中早已注定，梦里有爱伫立。坚强主神可听见我是他眼中的爱人，月亮在偷偷笑，很曼妙啊，妙不可言啊，就是每一个肢体的语言，每一个微表情的变化，要绝对的相信自己就是罗密欧和朱丽叶里的主角。我们都知道这个故事，但是就是因为你在唱，所以我们更相信那个幸福的女生了。所以真的很可贵，在这里面的文首里真的足够浪漫了，足够见证爱情的美好了，一吻定情。对，我完全就被你的今天的表演所震惊了，特别是走下来到了那一段，罗密欧爱朱丽叶，眼神、表情、动作，哇，我整个汗毛竖起来，我觉得太厉害了。这个确实挺难的，你不唱的时候在那儿干嘛？但是呢，他对于朱丽叶以他自己印象，然后以前他拍过很多戏，他跟我讲，这一点你放心，我有经验。在彩排的时候，其实是我被 Angela 其实是带着的，有些时候，哎，不，真的，她的形象、她的表演、她的声音，就是我心中的朱丽叶。对，我就想在这舞台上演唱罗密欧朱丽叶的歌，与 Angela 一起。对，圆满。今天又让我们看到了一个久违的，但其实呢又很熟悉的那么甜蜜、单纯、纯粹的张韶涵。谢谢。而且我觉得嘎子，你一定要有信心，除了在音乐剧演员这个身份之外，你要相信你在其他方面，你作为一个单纯的歌手，其实你的很多面大家也都非常的期待。